接下来要公布我们的第五名，真的有点紧张哦，到底是哪一届的卡？其实一开始就有人讲了啦，对啊，就是已经有人知道了，就是已经写了，那就是这间银行啦，好，就不要再卖关子，三二一，噔噔 ，SNY， 对，其实我们那个一开始就是那个有人一进来聊天室就马上就喊的，就是这个啊，对，就是我们这个 SNY 的户头啊，对，这个 SNY 户头它为什么会第五名？其实我跟你讲，在第五名之后还有更差的，只是说，我这个名次因为那个时间限制的关系，就只拿前五名出来啊，所以就是它就是第五名，就是我们这一次的这个100元的得主哈，就是讲 SNY 你就拿到这个100块钱，恭喜你！好，我们来念一下这个基本的资料。这一次呢，总共有185个人的主动填答，那这个 SNY 的部分一共有20个人填不满意。那它的那个占比是 5%， 也就是说每100个人里面有5个人觉得 SNY 是很差的。对，那我们来看一下，就是这个我们的网友里面大家都对他有什么意见。第一个讲到的是画面丑，所以你们有人去使用他的那个 APP 吗？他是不是没有一个特别的 APP 啊？对，那他这个也有人讲到说不喜欢先扣跨行手续费， logo 真的很丑，所以他也是跟刚刚的那个和库啊，好，还有 Coco 一样，他都是先扣后退。那大家不喜欢先扣后退的原因，其实我觉得很明显，就是如果银行觉得你这个交易是就是你是来乱的，好，你是为了要赚优惠的，他可能可以选择不给你。所以我们消费者心里面就会有一个芥蒂这样子。所以我非常了解银行要使用这个手法的原因啊，对，因为他可能也会担心我能够把这个活动就是他们这个优惠制度拿去玩活动，那他们就亏太多钱这样子。好，所以这个部分呢，就是他们会这么做也是有他的这个道理在啊，对吧？这是没办法，就是银行跟消费者之间就是叠对叠嘛，哈，魔高一尺道高一丈，然后看谁比较厉害这样子。好 ，SNY 这边有讲到说回馈低，整体而言不顺手。啊、哦，有人讲到说虽然高利率，但是没有自己专属的 APP， 然后转账优惠也还要再5块钱。好、哦，纯粹是为了华南360 iCash 卡能够多领用5%的优惠办的。那你现在如果用 SNY 账户做扣缴，日爱网购生活卡可以拿到0.5%的加码回馈哦，这个也不错。好、哦，所以说呢，如果您自己本身是华南新户，然后今年想要拿一个就是网购省卡的部分，好、哦。最高 5.5%， 如果你不买基金就是 5.5%、哦、就可以考虑就是 SNY 账户还是要开一下，然后用它来做自动扣缴。好，李怡先讲说 SNY 华南银行已经是公股银行最好的了，不过不能够用他行账户来做验证，没有自然人凭证的人都开不了。好，所以这个 SNY 账户的开户是比较麻烦的，如果您自己有自然人凭证的话，就是来开户会比较顺手。那、如果没有的话，就是花个250去户政事务所，就是申请一下也不错、哦、因为它这还蛮好用。我觉得现在很多的数位账户都会使用这个自然人凭证，也就是所谓的网络身份证来做认证，所以我觉得这个东西虽然说要花250元，但是我觉得它可以省下你很多的时间、哦、我觉得如果你有想要就是办这么多银行账户的话、哦、它是一个很方便的一个利器，包括你要报税的时候也很好用、哦、每年5月报税的时候都不错的。 SNY 我就放10万块在那里，这10万元放在那边，然后可以领那个高利活准也不错。然后我个人觉得也办好，他这上限设10万在那边，你就放10万在那里就好了，不用多放钱，因为不会有多困。有1.1%的这个高利活准，因为可以通过台湾 Pay 可以免费转，所以才愿意放钱进去。没有提供免费跨转，真的是很小气。所以如果您要把钱放到 SNY， 但是你又没有多的这个免费的跨境转次数的话，你可以建议你可以就是在台湾 Pay 里面绑上你的金融账户，然后它好像某些账户都是有可以免费跨转的次数，你就可以用这种方式、这种机制，然后把这个钱转到 SNY 账户里面去也不错。这样子，上次我去办，他们说要开户才能够办数位账户，真的很傻眼，明明不是这样，而且利息上限只有到10万，也没有其他优惠，好、哦，所以它的优惠其实就是比较少了，对啊。然后有人说整体不顺，对啊，你说没显示用几次跨转的次数，对，这其实都是这些银行他们可以就是朝向这个 Richard 的方向去做，因为 Richard 毕竟他还是就是业界的翘楚嘛，做得非常好，所以也是希望其他的这些银行就是可以像这个我们的 Richard 就是这个效仿，然后能够越做越好。对，我们这次的这个数位银行的这个排行榜，不是为了要去取笑银行而去做这个东西，是希望这些银行能够越来越好，然后才能我才办这个投票的工作。